如果假设这一次抽选你可能抽不到 ARK 的话，又加上你本身又买不起 ARK 的话，这边有200块的 ARK， 好不好？好，我觉得是有点贵，但是呢，至少可以玩到 ARK One 的音效。No 是 no 是，我是我们家嘎们。来，各位，我们今天要来开箱我们的变身音效卡。不要怀疑，官方已经出上瘾了，而且不知道为什么越来越贵，好不好？但是呢，这一次这个 DLC 我觉得超威，魔王 DLC 好不好？这个应该还好啊，但是有这个在，有人买。如果假设这一次抽选你可能抽不到 ARK 的话，又加上你本身又买不起 ARK 的话，这边有200块的 ARK， 好不好？好，我觉得是有点贵，但是呢，至少可以玩到 ARK One 的音效。我很好奇这次 ARK One 音效大概会达到什么程度啊？然后呢，再就是说这一次魔王 DLC 第2账号就是我们的 Omagio 平城里面，如果单论设定上的强度，他绝对是当之无愧的一个霸主啊！毕竟虫皇之前在英雄战绩里面，哇，跟鬼一样啊！所以呢，逢魔死亡更加成熟，所以能力更加的强悍啊！那个有机会我们再跟大家说明一下。所以呢，这差不多就是我们这一次变身音效卡新增的2张卡片啊！我还是说，因为由于从日本送来台湾需要一点时间啊，然后呢，后续的卡我都定了，好不好？所以呢，一定会帮大家开箱，所以各位不用急，好吧？所以我们今天的话，先来以这2张作为开头。我知道大家很期待 ARK， 但是我们还是先看一下 Omagio 好不好？基本上变身音效卡它的基底就跟往常一样，就是变身音效卡的一个英文代称，然后呢，后面的话就是大量的一些传说骑士的变身音效卡，然后唯一有差异就是中间它插的这卡片啊，这一次的话就是插我们的 Omagio， 然后并且这边还有写的 Omagio Driver 啊，然后呢这一次这卡片啊，我觉得设计也是非常之赞啊，身上包覆着大量的橙色火焰啊，然后我们后面这块也可以看到时间之类的东西啊，因为毕竟这位骑士本身跟时间有关系啊，这边的话就是大家最熟悉，然后价格跌到吓死人的一个鲷鱼烧驱动器啊，上面还写着2018年啊，背部的话基本上就是一些代码之类的啊，因为我等一下一定会输入，所以呢你们不用输入好不好？这张已经输不过去了，想玩可能就要自己再买一张啊，所以呢这差不多就是我们第1张卡片啊。哇，真的好帅！而且我发现一个点呢，他们现在只要刷 QR code 就直接可以登录呢，完全不用输入这边，好爽哦！你知道一个个输有多么的累吗 ？OK， 那我们现在就一张一张上来玩一下吧。来，各位，这样子我们Omagio都变身完毕，好吧？整体来讲，音效上就跟当初发售的鲷鱼烧是几乎完全一样啦。唯一有一点就是说介质不一样，变声器这个发出来音还是一定会比手机弱一点啊，这个一定很正常。所以呢，音质听起来比 D 叉版要再高级一点是非常正常，好不好？然后它上面这个鲷鱼烧这个图像啊，应该是采用 D 叉版的，只是袋子方面会换成巨动的一个规格，就这样而已啊。然后一样中间话是0000，然后当它变身时候变2018，像这样。只有那个动的那一声真的超级无敌帅，好不好？而且我们刚才变身时中间还会有2018的一个标志啊，感觉 D 叉版的颜色变得比较土色一点啊，没有像刚才那个图片那么好看啊。完全一样啊！后面的尾也是拉好拉满啊，非常不错。OK， 想必逢魔已经不是大家这一次的目标嘛，所以呢，我们要换到我们的正题啊，然后再来换大家最爱的一个 ARK One 啊！快点出来，官方知道 ARK 会让他们发财，所以一直出啊。这一次这个 ARK One 采用白加红作为设计啊，就是充分的将我们 ARK One 的元素融到极致啊。而且这次我们从这边还可以看到悉数一些充满罪恶的一个字啊，然后从 ARK 的部位里面散发出更多充满怨恨的字啊。然后呢，中间这边的话就是我们一个 ARK One 好吗？基本上就算是大家最爱的一个骑士啊，然后一样是有配到我们的 ARK 驱动器啊。然后这边的话一样写它的名称的哦，原来它的正式名称是 ARK Driver One 哦，毕竟它是从 ARK 驱动器变 ARK One 啊。然后这边的话有它驱动器一个全貌，我觉得这次这2张魔王卡设计都非常好看啊。
样子，我们的 Arc One 就变身完毕，好不好？但是比较可惜啊，它这个只要每次一变身完，它就会恢复到预设状态啊，这比较可惜，没有办法一直长时间维持在 Arc Driver One 的一个状态啊。但是呢，音效方面的话，我觉得虽然跟原作没什么差，但是就是少一点霸气感，懂吗？因为原作的话还会有钥匙这样展开嘛，然后再加上插着或者翻牌的动态效果啊，感觉差了那么一点点之后呢 ，Arc One 的感觉就有一点小小的跑掉啊。但是呢，总归来讲，它音效还是非常高音质啊。好帅哦！而且这次呢，中间那边还会有一个 Arc One 的一个脸啊，能听到 Arc One 音效就是爽快。然后呢，我们稍微拿一下原作版的跟大家比较一下啊，这样应该大家会更有感觉啊。然后我们这样比较完毕之后呢，这边我想要多补一下，因为 Arc One 最经典的地方，除了变身之外呢，还有它的必杀技，好不好？又长又炫炮，看起来又威猛啊！而且这次还有霸体在哦，所以我们稍微来玩一下。好，各位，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一个魔王 DLC 的开箱啊。我当初一直以为变成音效卡可能会卖不太好，结果呢，意外的好。老实讲，在日本啊，所以呢，导致他们就一直疯狂推出啊。只要附上一个那种帅帅的图像啊，然后再加上完整的一个变身音效啊，基本上一定都有人买单的。而且又加上他们这个成本那么低，可以无限量复制啊，所以呢，没有意外，我觉得未来应该所有骑士可能都会出哦。老实讲，所以往后的时候比较特殊啊，或是厉害卡片，我们都会一并帮大家做个开箱。好，所以呢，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一个 Kamen Rider 变身音效卡的开箱。如果喜欢，请把这边小妹这么下见，拜拜。